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2月19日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比较轻松的话题啊，也就今天看到海外的一个媒体万维网转发了一篇文章。这篇文章原先登在猫眼娱乐，这可能是国内的媒体啊，年轻人们喜欢看的，我们这些年龄大的很少看这样的。这个文章啊，题目是《国民媳妇儿海清在片场捂脸痛哭，亲爸忙安慰》，可以给大家看，有意思啊。也就这篇文章啊，你看一看，他这张脸儿我是不熟悉啊，但是这个孩子们肯定都是非常喜欢。有很多年轻人，你问他将来理想是做什么，想干什么？纷纷表示当演员，因为当演员这个名利双收快啊。给大家看看，就这位叫国民媳妇啊。我记得以前有一个叫国民老公的啊，最近不知道到哪里去了，也不显摆了。因为他爸爸是大老板嘛，整天在这里这个带个女朋友走一走，在那里参加活动露脸啊。前几年网上火得不得了。后来他爸爸生意不太好了，这国民老公也消失了，现在出现了一个国民媳妇儿。国民媳妇叫什么名呢？叫海清啊。我对海清啊是真是啊，根本就是没有什么，几乎没有什么这个印象啊。但是今天也是看到这个网上这个报道他一个消息啊，一时就是感到好奇，就被这篇文章点出来了。这个。给大家这个聊一聊啊，实际上就我本人来讲啊，我年轻的时候也是最清楚，特别是这个在大连日报工作的期间，曾经参与了这个大连晚报的创建，晚报的前身叫文体报，那是有个版面叫文化生活，我当时和那个这个小吴哈，现在是老吴了，也不知道到哪里去工作了，这我们俩都是辽宁大学毕业的。这个非常有意思，当时两个都是喜欢追这些，在追星族，那时候就是有《射雕》《英雄传》啊，这等等，也看的是如醉如痴。现在不行了，没有兴趣了啊，偶尔看一看。一旦碰到好的文章啊，这也是这个随手翻一翻。今天一看挺有意思啊，说2月18号，著名的演员海清。他拍摄的新剧花絮视频曝光了。这个小花絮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小故事就花絮啊。说他演一位丧偶的中年女性啊。你看中年女性，如果说你的先生过世了，那是一件很大的事儿了，对不对？这个说现场拍摄的时候，她十分投入，我就感到有点奇怪，像她也没经历这个事儿，为什么能这么投入啊？给大家看看，你看。在拍摄现场，这个痛苦不止啊，呵呵，就好像是真的似的啊，入戏入得很深啊。这篇文章说，海清作为优秀的演员呢，在表演时非常动情啊，完全投入到角色当中。由于入戏太深，情绪实在难以自抑，忍不住趴在这个沙发上就捂脸痛哭，止不住泪啊。说戏拍完之后，海清的亲爸爸。满脸心疼啊，但用女儿却又不懂，又不擅长表达，只好轻轻拍了拍海清的脸来表达安慰呀。也就是他爸爸在底下看，你看呢，这小孩怎么真哭起来了啊？好像挺难受。他爸爸就过来安慰安慰他，就这个意思啊。说网友们看了这个幕后花絮啊，纷纷呢，这个被海清的动情演这个表演呢所感染。表示这部戏也一定能火，演员太真了。也有的网友骄傲地表示，海清的演技真好，不信可以看她以前的作品啊。你看这网友们，这个发这些这个文字啊，还加上小图标，显得非常热烈。你看这个海清另一个场面，这个大家看看啊，你看。这都是表演，不是真事儿啊！你看人家能这个演到这个程度。海清正在拍摄的这部电视剧叫《甜蜜》，她饰演的女主角因为丈夫猝死而面临的人生
动荡，不得不自己坚强起来面对生活。里面有不少哭戏，痛苦的苦啊，哭戏。说是海清的情绪啊，十分饱满呢，演技精湛自然，总能恰到好处地表演出人物的情感，十分让人佩服。然后就介绍这个海清了，说海清啊，为什么这么演这么好，就是因为一个这个电影学院，北京电影学院，你想能考到那里去，那肯定都是凤毛麟角的哈，不说百里挑一，千里挑一，万里挑一啊，才能被录取。录取以后整天干嘛？你说表演啊，演来演去，这些孩子们就成为了一个什么？成为了擅长表演的演员呢，在舞台上博得了老百姓的这个眼泪哈。然后当然这个经济收入也就多了，一个个打扮的哈，可以这样讲，都珠光宝气的，这拎着漂亮的箱包哈，开着豪华的车，还整天一个一个的哈，这个用东北话来讲，穷显摆啊，走来走去的，所以这个里边的故事就多了。那么，这个本人认为啊，这个演员嘛，演也无所谓啊，做做假的很正常，他们就是要表演。但是演员如果有个最大的问题啊，你说你怎么判断他是真情实意吧？你看在上面演的这样，假的都能哭到这个程度，那他真正在生活当中真遇到难过的事儿，他哭了之后到底怎么判断是真还是假的？这是难度挺大啊，这是一个问题啊。那么还有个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就现在整个这个社会，中国的社会，我发现这个最最善于表演的不是演员，也不是海清，海清这媳妇儿，这个国民媳妇儿就属于不如那些当官的呀，那当官的表演最厉害。你看这个，我就回到主题，你看那些这个各级领导干部，你就不用讲别的吧，你就看那个。宗族部啊，动不动就任命新的领导干部，老的干部调离了，去一个新的干部，开始讲为什么要让他来接班。你看那些推荐词写的多好啊，党性什么强啊，立场坚定，这个全心全意的为人民服务啊，廉洁奉公的好话讲了一箩筐，上任了，干了不到几年，反腐风暴来了，呼啦一声啊，抓起来。一刷起来以后，你再看那个中纪委网站怎么讲的，又变另一套了。这个对党不忠诚、不老实，这个违反了八项规定啊，这个没有如实报告个人事项，借助手中的权力，通过身边的这个关系、特定关系人呢、啊、敛财啊，完了还这个甚至还贪污受贿，就徇私枉法。还有的什么，也特别王岐山刚上那段时间，还给你加一个词儿，这个貌合神离通奸。你说你为什么用这个词儿？这个词儿放上去多不雅，对不对？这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个当官的就像这个演员一样，不断的表演啊。其实坦率讲，每一个人呢都带有一定的这个表演的这个情况，甚至每一个人都有说你的。谎言呢，必要的谎言要有。你比如说吧，你到外面回来了，上班一天很累，回来了，你家人问你，这个班上有什么事儿吗？是吧？没有事儿，没有事儿。善意的谎言，还能告诉家人说，在这公司的单位和领导打起来了，啊，怎么样怎么样，或者受到同事的这个排挤啊、欺负。猜忌、诋毁啊、造谣啊等等，能告诉家人嘛、啊？对不对？这叫善意的谎言。问题是什么？谎言的扩大化就完蛋了。尤其是当官的，如果满嘴谎话，那就一点意思没有了。现在关键是什么东西？不是要谴责这些表演的这些演员，要谴责那些政治人物，就当官人学这个海清表演，那就可就麻烦了。你看现在。一开什么会，讲廉政建设，那当官讲的比谁讲都好听啊，个个都是这个教育路啊。你看，你打开那个从那个高级领导干部的那个文集啊，你看看习近平那个建国理政的文集，你看看栗战书那文集，看那些大领导讲的多好。
那真是高大上。但你看海外的媒体一报道，说是这个栗战书的女儿叫栗潜心哈，在香港这个半山买个大豪宅，好几百万，搞不好都上千万。这个女婿的才华不得，一匹马，赛马1000多万港币，对不对？那你看栗战书开人大会讲的多好，小头型的秀的锃亮啊，西装革履坐在那个地方，就在那表演呐、啊。你说这个表演的技能是跟这个海清学的，还是海清跟他学的？讲不清楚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这个中共这些官员，也没见电。没进电影学院训练，怎么一个个演的怎么那么棒？你说那么入戏，是不是？有时候想一想，真觉得可笑啊！到底谁教他啊？而且他根本不承认的这个事儿。你看他什么时候开会讲一讲这些故事的，自己这些故事，自己一讲都是批评别人，别人贪腐。等到什么时候能恢复原形？假如有一天政治斗争当中倒台了，忽然间有一天，水落石出，恢复原状了。原来贪了这么多的钱，就像赖小民不就是吗？你要赖小民不出事儿的话，不查出，怎么能发现房间的书架里都摆满了这个人民币啊？秦府还整了100多个，你说100多个，你不累死了吗？是不是啊？你正常人养那么一个老婆，一天到晚就累得要命，是不是啊？你何况还有这么多的心思？这都是权力不受制约的制度造成的啊！你讲回到了这个海清，人家海清，你想人家毕业电影学院，人专业就是演出，你看演这婆媳剧、双面胶演的多好，还在这个《王贵与安娜》、蜗居、《小欢喜》当中塑造了一系列已婚的女性的形象，深受群众欢迎，被称为国民的媳妇。但是你说官员那个事应该怎么办？怎么处理？是吧？只能给群众带来危害。给大家看个海清哈，这是国民的媳妇儿，哎，你看一哭的时候，她哭成这个样子啊。但是再哭，她也不如那些当官的表演。你看当官有的时候判刑的时候，在那个最后的陈述也是哭啊，而且他们有个台词儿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电影学院教的，都是什么呢？对不起人民，对不起党，其实是不对，是党对不起他。你说党嘛，把那么多的权利给他了，没有制度，没有监督，没有分权，也没有言论自由，是不是党把他害了？对不对？党让他升官发财，入党升官发财，然后党又给他送到监狱里去。你说是要感谢党，还是恨党？谁欠谁都讲不明白。你说中国这些当官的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这个看这个国民的媳妇儿海清，我一看。他这个演的技能还是不行啊，得学学中共那些官员哈。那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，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，谢谢，再见。